为什么生产的时候医生最怕你咳嗽？产妇咳嗽一下，整个产房都慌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咳嗽呢是羊水栓塞最直接的特征，在羊水栓塞面前，连大出血都只能靠边站。什么原因会导致羊水栓塞呢？其实就是在胎儿生存的羊水，由于某种原因进入到产妇的血液循环系统当中，轻者会导致产妇肺功能受损，而严重的话则会出现过敏性休克。而现在的医疗水平对于羊水栓塞还没有应对措施。唯一令人欣慰的是，羊水栓塞的发病率并不高，数万名产妇可能才会有一个患者10月怀胎不易，生产更不易，不是因为爱，有谁又心甘情愿承受？而对于产后妈妈最好的守护，莫过于爸爸们能够主动承担起照顾孩子的责任，更不要因为孩子而减少对他们的关心与爱。